跳到第44题。44题题目的意思是有2艘船，然后有一艘是往南边开，有一艘是从西边往东边开，然后他要求他们的就是两艘船都在同时都在有动作，然后他们什么时间距离是最短的？他的意思是说，有一艘船它是从某个观测点出发，从这里往南边开，这是第一艘船，然后它的速度是20公里每小时。然后有第二艘船，它是从远方往这个观测点开，它是从西边往东边，从西边过来的。然后它是预计，它这里是写说，第一艘船是2点钟的时候往南开，然后第二艘船是2点钟的时候往观测点开，然后3点到达这里。那它的速度是15公里每小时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在2点的时候，一个是在这边，一个在这里。3点的时候，一个左边这个跑到观测点的，右边这个是跑到比较远的地方。然后他们在中间部分会有一段距离是最短的，问你这段最短距离是多少？好，那从题目的假设，其实可以先找出第二艘船它的起始点在哪里，因为它是1个小时后到达这里嘛，到达原点，所以它出发点是-15零，然后这个出发点是00，那你就可以假设在某个时间 t， 它会跑到-15加 15t， 它的坐标在这里。然后它在这边的时候，它是经过了时间 t， 所以第一艘船它是走到-20t， 是0 -20t， 它走到这个位置。然后它们的距离，因为你把它坐标化了，所以距离就直接是2点之间的距离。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它的距离是根号-15加 15t 平方再加上-20t 的平方。然后你要去算距离的最小值，你就要求这个的极值。那这个极值你只要去算里面每根号之前的最小值就好了，因为里面已经是正的，平方和相加，所以你就去假设，你假设的函数叫做距离函数 d of t， 它其实是距离平方函数，它是-15加 15t 平方再加上-20t 的平方，然后去求这个的最小值。那这样子假设它的微分比较好算，不必去放在一个根号里面去做微分，这样会比较难算。这样可以吗？追求这个的最小值。那答案记得要开根号，因为这个是距离平方。
后它这个化简之后是400，应该只有展开而已，407平方加225，7减1平方。那一次微分等于0，算出来的 t 是25/9，所以经过了25/9小时，它会有距离最短的，它距离之间的距离会最短。然后你把它写成分钟的话，它是21分36秒。在第52题，这个5次的多项式，它画在图形上，那要你找出它的每个点都去找它的切线，那问你什么时候它的切线的斜率会是最大，要去找出那个，它应该是要找最大的切线斜率啊，所以只要去找出斜率就好了。好，那因为一个图形它的一次微分就是它的斜率嘛，就是单点的斜率就是它的一次微分值，所以你对整个函数去做一次微分，是120 x 平方减15 x 次方，这个函数它会是它的斜率函数，就你这里的 x 带进数字，它就会是那一个点那个 x 的切线斜率，这算出来的 y 框就是它的切线斜率，所以你就去假设这个是你的新的函数，它叫做斜率函数。它叫做 S of x， 所以接下来就是要去找 S of x 的最大值就可以了。所以就是求它的一次微分等于0。
它的一次微分是240x 减掉60x 乘4方。据因式分解，它是负60x x 加2乘 x 减2，所以它等于0，代表 x 是0跟正负2。好，那到底哪一个点它是具有它的最大斜率呢？因为 critical point 它只保证会有最大或最小值，它不保证是最大值，所以要去看它的正负号。当 x 大于2的时候，正的、负的，所以这边是负，这里是正负，那它的图形就是递增递减，递增递减，所以它的最大值是发生在负2跟2的时候。所以它具有最大斜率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最大的斜率就是 s 正2或负2，带进去值应该是一样的。这算出来是240，所以在 x 等于正2跟负2带进去的斜率就是240。其实应该是要去算 s of 2跟 s of 负2的这两个 local maxima 的最大值，才会是真正的最大斜率。那因为它那边都是平方数，所以这两个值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这节就先上到这里。